就是在屏东的春日乡连外道路可以看到满地的这个泥水，而前方呢整个道路因为土石坍方已经完全中断了，怪手呢正在努力将这些土石给挖开哦，希望可以恢复交通，否则的话这个连外道路呢是里面的这个村落呢唯一对外的道路哦。后方呢也有两部的休旅车因为前方道路中断没有办法前进，只好呢在这边等看看怪手呢何时能够挖通。由于呢屏东山区的雨势呢在短短三个小时好几个乡镇呢都已经突破了200毫米了，所以呢有些地方的交通呢因为土石崩落的关系呢对连外道路呢有暂时中断。我们先来听听看春日乡长的说法。现在还有的地方是在慢慢的抢通，道路都可以通了、啊、现在、而这个土石崩落造成连外道路中断的情况呢有部分都已经恢复了，这个警方跟乡公所的人员呢都派员加强协助来清理，在今天下午的时候呢已经恢复交通了。不过民众要前往山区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因为山区的这个土石呢都已经饱含了水分了，要随时注意有没有土石滑落的情形，更不要利用这个假期想要上山去哦，应该呢会蛮危险的，要提醒各位。那么这是来自屏东的资讯，再把时间交还给彭内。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